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们是草泥捏汉堡，今天为大家带来搞笑脑洞美漫《非洲来》第3季第21集。这一集主要讲 Fly 被骗的故事。圆顶酒店行星快递公司正在其中一个舞厅开股东大会，教授们为股东们介绍去年公司的财政情况。在去年，公司不仅盈利飙升，也经历了一次重大损失。中途 ，Fly 和约翰觉得有些饿，便溜出去找吃的，看见一个机器人成年礼 ，Fly 推门而入，约翰被挡在门外。来到成年礼现场 ，Fly 一边拿美食，一边问机器人为什么不相信机器人耶稣。机器人回答：因为我们不相信他是救世主。一会儿，公司财政报告结束，赫米斯告诉大家，公司即将破产，股东大会就是一个重大损失。说完，打开一图表，上面显示公司的收入崩溃，至于股东们手里的几千个股票份额则一文不值。另一边，为了吃免费美食 ，Fly 又来到低温学支持团队，而约翰依旧被挡在门外。在这里 ，Fly 见到很多和自己一样的解冻人，比如生活在胡萝卜统治下的路人 A，80年代在华尔街上备受瞩目的路人 B， 他来到未来是因为被诊断出爆骨病，一种只存在于动漫的病，所以他就把自己冻起来，直到如今找到解决疾病的方法。第3位则是被冰冻在冰川中的山洞人，他最难受的事情就是在博物馆里看着自己的妻子。后来，作为同一时代的人 ，Fly 和路人 B 相谈甚欢，并把他带到股东大会现场。由于教授不太喜欢股东老太的猫，因此老太提议给公司换个老总。一场关于 CEO 的竞争就此开始。公司的大部分股东都把票投给了教授 ，Fly 却把票投给了刚认识没2分钟的路人 B， 原因是他通晓经营，还系了领带。既然如此，我们就叫他袋子吧。公司保安也把自己的4万份额投给了袋子，这样教授便和袋子打成平手。关键时刻，老太又把自己的1份额投给了袋子，于是袋子毫不费力的就捡了一个 CEO。众人十分不满，除了 Fly 一人瞎鼓掌。他一脸崇拜的看着袋子，袋子则对大伙说：世界上只有2类人，胆小鬼和杰出者，谁胆小谁就会被炒鱿鱼。杰出者是赢家，因为他们没有脖子，脖子是给胆小鬼用的。他还承诺要带大家登上快递行业的巅峰，不过在此之前，他要把一切事情推给自己的前任身上，也就是教授。他问教授，公司的企业文化是什么？教授却拿出了逃跑计划，然后溜之大吉。袋子便把副总的位置给了 Fly， 众人看后立刻觉得末日即将来临。此外，袋子还带着 Fly 去服装店买了西装，接着坐飞船和员工们来到地派大道。趁着等红绿灯，袋子叫员工们和老妈快递公司竞争。赫米斯不同意，在他眼里，老妈公司大且邪恶，新兴公司渺小且中立。但袋子不这么认为，他继续鼓舞着大家，让大家千万不要被一个老女人给吓住。Fly 被说服，代表全体员工向老妈宣战，气得老妈立刻对飞船发起攻击。之后 ，Fly 和袋子来到麦迪逊立方体公园，这里正在举行一场大猩猩拳击比赛。Fly 认为这才是高档的生活，袋子嘲笑他没见识，在他的时代，他还玩过比这更刺激的呢。他告诉 Fly， 成功秘籍不是努力工作，而是全靠包装。这也是自他接手公司以来，快递小队没送过1次快递的原因。为此，袋子还做了一个对公司毫无意义的宣传广告。看完广告，大伙非常不解，就连最笨的约翰都明白公司就要垮台了。他决定把公司的股票卖掉，去买三明治。恰好袋子有三明治，他就把股票全给了他。老妈在杂志上见袋子和 Fly 成了新快递王，打算给他们一个教训。晚上，当2人正在餐厅里准备用餐，老妈猛然出现，她要和他们聊聊，袋子却叫 Fly 离开，表示自己和老妈聊就行。Fly 照做。回到公司，小伙伴们十分担心行星快递，赫米斯更是说袋子就是一个光鲜的骗子 ，Fly 被他天花乱坠的谎言给忽悠了。莉拉也说 Fly 变了，傻子都看出袋子已经把行星快递当做一种交易，公司再也不像之前那样是一个大家庭，甚至于袋子又把行星快递卖给了老妈，老妈将接管公司，并把所有人作为竞争者抛弃。此时 Fly 才终于看清袋子的真面目，可大家已经不再相信他 ，Fly 很难过，决定阻止这场并购，并用该方式来让大家原谅自己。星际股票交易所10分钟后，老妈对行星快递公司的并购将在这里开始。依照规矩，双方公司都要同意并购，这并购才算成功。因此，作为行星公司的持股人，小伙伴们都投了反对票。但由于袋子投了赞成票，他从约翰那里买来的股票足以让他掌控目前的整体形势。因为约翰拥有公司的51%的股票，再加上老妈公司大部分人也投了赞同票，所以行星快递公司的并购通过，小伙伴们被轰了出去。紧接着，老妈公司将购买行星快递公司的全部市值，即一张股票可以值107块，这使得小伙伴们个个都成为百万富翁。可怜的约翰由于没有股票，依旧贫穷。这时，Fly站上发言台，恳请袋子看在朋友的份上取消此次交易。袋子果断拒绝，友情对他来说本就是一文不值。可他还忘了一个重要的事情，那就是自己有爆骨病。从解冻以来，他便一直忙于骗人，导致忘记治病。最后，袋子因病去世。Fly作为公司的副总，获得他的全部
部投标份额，然后把公司还给正在打瞌睡的教授。而随着他的决定，公司股票价值一路狂跌，小伙伴们宁愿富有也不想和弗赖一同工作。不枉弗赖还一直把他们当作家人，把公司当作家。正当他准备满足小伙伴的愿望，把公司卖掉时，老太及时制止他，告诉大家股票值已经跌至3分，大家非常难过。弗赖却欢呼雀跃，毅然针对并购计划投了反对票。他十分高兴小伙伴们不再是百万富翁，自己又能和他们一起工作了。不过小伙伴似乎一点也不想和他一起工作，尽管他们对弗赖满眼嫌弃，但心底说不定有多高兴。在一定程度上，行星快递公司的每个人都已经把行星快递当做自己的家，把里面的每一个人都当做自己的家人，因为他们完全可以在知道袋子是骗子时选择不告诉弗赖，然后把手里的股票卖出去。可他们并没有这么做，在公司被卖掉的最后一刻，他们依然想为公司做点什么，这足以看出他们对行星快递公司的爱。不知不觉，从弗赖来到未来和小伙伴们工作开始，他们已经在一起度过许多时光，这其中有欢笑，有泪水，有不解，也有争吵。正是所经历的一切，让他们越来越看清彼此，珍惜彼此。袋子看似精明，以为钱是最重要的，但是最终，纵使再有钱，自己还不是孤独去世。很多时候，我们总是拼命赚钱，想给家人最好的生活和保障，因此忽略了家人的感受。其实比起钱，你的家人可能更需要陪伴。本期视频就到这里了，喜欢的小伙伴别忘点赞、评论、加关注，咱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